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米菜园。好的，我们回家吧。妈妈，我要去来大姐。好的。把它放到蒸笼里面，先把南瓜蒸熟。嗯，熟了，放两杯哦。嗯，把它压水就行了。把它压水就行。放入两勺白糖。加入南瓜重量的1/3的糯米粉。再加入1/3的面粉，好，都是这样就可以了。倒入柴油，放在边上，推一推，再煎，就喜欢那个样子。5个啊，嗯，啊行，嗯，这个可以了，起锅了，哦，白糖白糖糖糖糖，嗯，好香。一个的也不10个，你10个啊？10个啊？嗯，你吃到10个吗？在？啊，哦，你那么灵啊你。No.